哎，媳妇儿，信不信我不碰盘子就能把这钱拿走？不信。不信你打开看看。哎，你是有病吧你？那狗日的玩意儿！我行，睡吧，逗你嘛不？你睡吧睡吧。钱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确认过眼神，我遇上对的人，我挥剑转身，而鲜血如红唇。躺大马路上你碰瓷儿啊？哎呦我！你别以为我张嘴就天天欺负我，告诉你我不干了，靠你就打你，我干了。算了算了，撒手。滚！小姨子啊，干啥？把咱做坏了这样子，不要这样做。咋可能做坏呢？